3月23号晚，由芒果 TV 为2016超级女声量身打造的《敢作敢为女声秀》第二期精彩上演。本期节目，殿堂级歌手黄绮珊担当大咖评委，4000年美女鞠婧祎更是强势加盟了敢说团，而五位超女选手为了争夺主题 girl 的称号，也是各显神通。在你的世界，学你说 A B C D 啊！大王叫我来巡山，抓个和尚做晚餐。听说穷的门前大小姐哭泣哟，下午后总下了三个班。你拍的火是我的造型 ，I'm feeling good， 无法刷新。好的，我们再次恭喜我们的王子薇获得了本期的人气主题歌。大家好，我是02404号选手王子薇，我是今天的主题 girl。芒果 TV 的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 SH48 的鞠婧祎。我是 Big Big 张大大，芒果 TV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的 Big Big 张大大。芒果 TV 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霞黄绮珊。今天得了主题 girl 嘛，然后非常惊喜，也有点意外，因为我妈成功的把那个哈哈 girl 变成了一个苦情 girl。另一个采访中我说希望自己能够走到就是全国100强，说起来也不是特别高的名次，但是实际上应该还蛮困难的，但是就希望自己能够加油。他妈妈没有来的话我也会选他，因为他本身就很有诚意，而且他妈妈一定会来，所以我们不会假设这个问题，就是因为他妈妈给他这些力量才会让他成为一个很自由很快乐的人。五位超女就是属于各有自己的特色，但是我真的是笑得前仰后翻，就是感觉其实每个人都不一样，也不是每个人的就是那个才艺啊都是一样的，然后最后可能后面两位是属于真的是要拼实力唱将型，然后前面就是属于那种可爱啊，就年轻妹子嘛，敢做敢秀嘛。往届超女我只记得我妈当年特别喜欢李宇春。春春，你这么说的话岂不是陷我于不仁不义啊，我肯定每一个都很喜欢，大家都各有千秋各有特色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我最喜欢的是春春、亮莹、微微，我都很喜欢了。我大概对李宇春他们那一集是最印象最深的。就是不要太紧张吧，没有什么太多的经验，就是正常发挥吧。我看了一些你们海选的片段哦，我觉得缺唱将，惊艳的唱将，就那一上的那个声音，哇，哎呀，想哭哎，哎呀，好听哎。超女的举办。给予这个舞台其实是让更多的小朋友，热爱各种才艺的小朋友和热爱歌唱的小朋友，这个舞台就给了这些小朋友，满足了这些小朋友的心愿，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舞台，就是让他们小小年龄知道他们有一颗这个心里有一颗梦想。其实有哎，就是那个时候暑假的时候，就是在家，就是中午那个时候中午放那些海选什么的嘛，还觉得挺搞笑的，就是成了下饭的那些节目，就是当时也有想过，但是不是很浓烈的那样的想法，就是很想作为一个观众去看这个节目。好了好了，敢作敢为女声秀自3月19号起，每周三、周六晚19点在芒果 TV 火热上演，后几期还会有多位明星大咖的加盟，咱们不见不散。芒果捞新闻，4000年第一美女，啥时候报名参加超女啊？报道。